程你还是得参加面试，记住别迟到了。哦，好。你好，我也是来面试的，我不会系领带，你能帮帮我吗？哎，不会不会，烦死。我们是竞争关系，我帮了你，你选上了，我怎么办？好吧，我来帮你吧。谢谢啊。领带的系法呢有很多种，我给你系一种最高级的。帮我系最简单的就可以了，麻烦了。哦，你，大家快看，你这傻子还当真了。面试即将开始，我们的副总裁亲自面试各位，大家跟我来。现在找工作不容易，如果因为不会系领带就错过面试，那也太可惜了。面试马上就开始了，你不怕迟到吗？你不也在这儿吗？好了，一会儿面试，好，加油。嗯，一起加油。等会儿的面试千万别急，还有陈娇也是吧，你被录取了。董事长，人我已经测试过了，没有问题。我果然没有看错人，莫西，你是剧团里最有能力的男生，也跟我这么多年了，如果他真是我的外号女儿，给你做媳妇怎么样？给我做媳妇？